写完，因为在云端上嘛，所以你们在云端上找就可以。那记得哈，以后的话要自行备份云端上的东西，比方说课程结束了已经好几年之后才问我说，老师你的云端不见了，哎，你这为什么连不进去啊？就自己要备份一下啦，就是期末以后，那不保证说永远都会在啦，是应该都在啦，只是说有的时候我会把它关起来。但是你们提出那个有个 request access 有没有？那个，因为我在上课的时候我是把它 open， 就是等于是大家非上课同学也可以看到。那这样当然最后我会把它做一些关闭，然后当你们上课的同学也还是可以再加进来。你有 request access。然后告诉我说你是上这门课的同学，我还是会开启给你用嘛，哈 ，OK。啊，不过理论上最好是你就自己备份一下，会比较保险一些些，哈 ，OK。好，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也是养成好习惯的，反正以后你写过的东西哦，还是要备份起来，留下记录，因为哈，你一定会忘记，真的，保证。像这种东西哈，你如果今天还记得会做，明天在一个礼拜之后啦，我跟你讲，大概忘了大概50%以上应该都好，而且要经常用啊。这种东西说真的，你如果不肯花时间哦，要把这个东西学会，还真的是不太容易的事情。一定要跟你的工作融合在一起，做不出来，暂时放着没关系。你就是要怎么讲，就是要酝酿那种酝酿哦，跟他培养感情，久了之后，其实你会发现他是一个非常好的朋友。好，因为在工作上面可以大大减少你的一些琐碎时间，所以我在处理事情上面，如果遇到只要重复性，一定就写程式解决。我绝对不会像有些人，我看到很多人每天就在做一些重复性的事情，他真的好忙，每天都一直忙那些事情，对不对？像合并工作表，每天都在合并，每天都在合并，怎么合并？就突发连杆合并。那你看哦，一年里面他浪费多少时间？如果说他用个按钮按下去的话，大概只要，我想应该按下去应该不到两秒钟吧，好，可是他可能却要花个10分钟，甚至花个半个小时才能做完一件。那如果他一整年，他大概加起来的时间有多少？如果他把这所有的时间加在一起，用在别的事情上面，哇，那这个感觉应该是差蛮多的哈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贴上之后的话。哦，然后呢，增加啊，并且把这个啦上面的注解都加一下。那这个注解在云端上我都有加了啊，你们自己在加你们自己习惯了，不见得一定要照抄了哦。不用一模一样，不用了，你就习惯了。也许我自己觉得直觉这样我看得懂的话啊，如果你觉得我这个写的你看不太懂，没关系，你用你自己的方式表达啊，也不一定要写两个字啊，你可以写很多，你可以把它当小说来写，没关系，甚至把今天的状况记下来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啊。好，没有人说一定要很简洁，我是主要是写给自己看的。哎，甚至你可以写一个程式撰写的什么日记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啊。好，有没有必要？我觉得也有必要啊，因为你有时候忘记了怎么办？你要能够唤醒你的记忆的一种方法都可以。那后来我发现唤醒记忆的最好方法就是影片。所以为什么把影片一录下？因为影片一看马上就知道了，因为会有前因后果，还有声音。第二个就是照片。有图有真相，有没有？哎，一看，再来就是关键的，因为有图有影片，可是没办法 Ctrl+C、Ctrl+V， 所以最后我把我写好的程式放在云端上，因为你最后呢可以从上面直接抓下来，复制贴上修改，这样是最好的哦。所以其实我觉得将来写程式是一种很愉快的一种经验啦，不会说像以前怎么办哦，什么东西都没有，最后可能就会想放弃了。那基本上我已经帮各位已经都准备好了所有一切了，就去 OK， 剩下就是你的时间，你就把时间腾出来，哦 OK， 还有呢不要放弃，花一点时间，啊如果有问题也没关系啦，你也可以把它提出来，比如说你修改了什么东西做不出来，问题还是可以提出来讨论，哦好，那这个应该这部分没有啊，最大的差别在这里，贴上之后，我多了一个东西。因为贴上之后我需要去处理月份，但是呢，处理月份的程式如果写在这里的话，感觉好像有点碍眼。那所以我把它怎么样？把它独立出来，独立在底下，就这一段。也就是说，这一段的程式
其实本来是可以写在这里的，但是因为